小小環球，有幾個蒼蠅碰壁，嗡嗡叫，幾聲淒厲，幾聲秋入。螞蟻懸懷跨大角，蚍蜉撼樹談何意？正西風落葉下長安，飛鳴的多少事，從來急天地轉，光陰迫一迷太久，只爭朝夕。四海翻騰雲水路，五洲震盪風雷擊，要掃除一切害人蟲，全無敵。